Hello， 大家係 Kim Sir。咁上一集咧就講咗關於一啲技術上嘅俾大家認識嘅，咁大家應該都有啲一定嘅技術上嘅了解啦。咁所以這一次可能你會教一些單球訓練給大家了解的。你覺得單球訓練跟多球訓練有什麼差別呢？多球主要練的是這個步伐和基本功，整體這個能力的訓練。因為現在這個球改完大球之後，對整個的基本功要求還有能力要求是很關鍵的。單球來講，相對就是更結合一些比賽吧，因為單球是拿一個球嘛。小的時候訓練手啊，一個球了就是很怕失誤啊，怕教練說呀。這個時候其實更會考驗你這個就是穩定性，手身的穩定性和這個旋轉的摩擦性。現在以下就看看你的單球訓練的內容叫什麼給觀眾，好嗎？好了 ，OK，好。關於單球訓練，我想針對一些初學者或者一些群眾大眾業餘選手來說，給他們規定一個每天必備的計劃，就是說呢，每邊2個，但是呢，每邊2個呢，不是說是固定的正手，也不是固定的反手。跑完之後1、2，這個時候可以自己拿反手，也可以跑完1、2自己去動1、2，啊，或者是1、2反手1個，然後側身，側身之後然後再撲過來1、2。打，對吧？就是多樣化，訓練多樣一點。好處在於，第一，這個計劃就非常適合大眾或者初學者一些肌肉記憶的一種訓練和一個步伐。其實乒乓球看似簡單，這個2個點要跑起來的時候也是很累的啊！我相信有一些人肯定也是跑着就是感覺拉了很用力，拉1分鐘就累了。為什麼呢？就是說沒掌握技巧，光掄手了，光掄胳膊。打球要靠哪？先靠肚子發力。如果這一堂課體會到肚子累了，那你就是一下成功了。1是這個步驟，大家看啊，1，然後是腿，2，最後是手，3。如果把這感覺體會好了，你能拉20、30就很自然的。第2個單球訓練，我想對於一些就是專業的一些青少年，想往更上的一層台階的一些球員，給他們講技術，就是說可以練一些正手位的3/4位連續，然後對反手這1板。想打職業選手來說，我覺得可以加1板下旋球，因為比賽的時候呢，都是從下旋開始，拉起之後。打，跟1板，打，這種連環中啟動性，對吧？因為你看有1板，有可能過來，有可能1板2板再回反手。咁啱啱以上嘅單球訓練內容呢，咁其實就差唔多了。剛剛從你的單球訓練，我覺得我學習到一點東西，就是一般你的第2個就是職業那個配套，我很少在單球的內容練到，因為通常我們都是練不定點的，沒有那種以正手為主，突然一個反手，再一直正手，再一個反手。這個我對於來說是一種轉換和一種反應靈敏度一種訓練。比賽的時候，你看沒有人會就是光這麼送給你放，都是頂去抽你，後面一下就讓你接不着的感覺，對吧？所以說這個就是讓你防着，哎，突然間變化一個。像我們當時訓練的時候，這種計劃防守方使用在壓你正手，壓，突然間變一個反手，這種是有的。你想想跟左手打的時候，肯定會有左手壓你正手，突然間塞一個反手，你怎麼辦？你只能去靠這種身體的啟動性，和一種轉換去移動它。而且這個計劃的時候呢，一定要注意，對吧？注意板數就是，手要放鬆。手這個計劃手如果硬的情況下，它肯定來不及。手千萬不要太硬，手要放鬆一些啊，加弧線摩擦，身體啟動性靠肚子腿，這個一定要就是無論專業業餘，就仔細要強調一下。而且我覺得業餘最困難的一個點就是肚子，他們都是比較難用肚子發力。對，全是靠掄手，還是因為乒乓球就是你要掌握技巧之後，它是挺輕鬆一項，對吧？從8歲到80歲都可以去參與，對吧？那很感謝你這一次就教我們非常有用的一個單球訓練。然後咁以上咧就係我哋單球訓練嘅內容片啦。咁希望大家會中意。如果中意呢條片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最大嘅朋友。我哋下次見，拜拜。